姨，快看，漂亮，好美啊！好漂亮！呀，哇，你看，好好看。真的有人在放烟花？你看那个。喜欢吗？是你放的。你送我一碗臭豆腐，我还不得回个礼？那为什么是烟花？那日在上医馆赏月，你说起幼时和蝶衣共赏烟花，我见你十分怀念，便计划着让你再见一次烟花。原来你都记得。你说的每一句话我都记得。那日你还说你喜欢我就三分。回忆凝视着流年。依依，你知道我说的三分可不是三分流水七分尘的三分，而是天下只有三分月色的三分。若隐若现，三分月色，朝思暮念，多少日，那就是十分呈现许多画面，涌上心间，时间搁浅，难免。多想说出口，自从遇见你的那一天起，我的世界全都是你。也许每一次擦肩而过，都命中注定。怎样才能尘封我和你的曾经，等待着回忆。哎呀，可真着急啊！怎能说出口？梦醒后爱却依然遥不可及。也许每一次擦肩而过，都命中注定。怎样才能尘封我和你的曾经？多想说出口，自从遇见你的那一天起，我的世界全都是你。身影模糊在风里，如花的笑意，此刻只想对你说。